开始好了。好，那今天我们很荣幸的邀请到上海大学历史系的刘毅教授来给我们做一个演讲。那我是这个政大华人文化主体性研究中心的这一个博士后，叫叶先进。那今天就是很荣幸来主持这一次的演讲。那这个其实这次演讲呢是中原大学所邀请，中原大学所发起的一个系列演讲，三场。那我们就把这个最后一场也是最精彩的安排在我们政大来这个地方。那很高兴啊，也很幸欢迎大家今天来参加。那我简单来介绍一下今天的这个讲员哦，刘毅教授，他是现在是这个上海大学文学院的历史系的教授。那他也是这个上海大学宗教与全球政治研究院的执行院长。那这个刘教授呢，他是在这个香港中文大学宗教研究来拿到这个博士，宗教研究博士。他也曾经先后获得上海市的晨光学者还有优秀青年教师上海大学优秀青年教师，还有上海市曙光学者等等的奖项。那这个刘教授除了在上海大学进行研究和教学以外，也参加了很多的一些的这个学位。那过去一段时间，他也曾经在这个土耳其在那边待过几年的时间，作为当地这个一个大学里头孔子学院的这个中方的代表。所以就是对于这个伊斯兰对于这个土耳其也有相当程度的涉猎，那少数我们这个华人的学者也都会讲土耳其文的，也了解土耳其的社会文化。好，那我们这次有三次演讲，这是最后一场。那今天呢，这个刘教授要给我们来分享的是这一个全球灵恩运动与地方基督教一种生活史的考察。那他这个演讲基本上就是从这本书嘛，这本书就是他这个题目的一个荟萃啊。那这个是由中原大学的基督教与华人文化社会研究中心出版的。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我今天没有带来卖啊，没有带出来来卖。如果大家有兴趣的话，欢迎到这一个一些的一般的书店，其实都买得到。一般的书店，成品啊、金石堂啊，这些的书店或者网络书店都可以来购买。好，我们就不多说啊，以下时间就交给刘毅教授。好，谢谢先请啊，非常高兴有机会来这个政大交流，因为这个政大呢也是宗教研究的一个重镇。记得在我读博士的时候，就是应该是三家还是四家机构吧，是包括政大、香港中文大学、复旦大学，好像还有北大，有一个私校的论坛，是吧？但是我们上海大学就没有机会加入啊，所以我就只能以香港中文大学的这个代表的身份去参加。那么这边的几位教授，像那个蔡延仁教授啊、郭成天教授，都是也都阅读过他们的这个大作啊，所以这次呢，先秦就变成一个桥梁啊，不但变成政大和中原的桥梁，也变成这个上海大学和政大的一个桥梁，所以我们是非常高兴有机会过来交流。那我们那个这个陈继祥，我们的学生啊，从香港跑到台湾，又跑到这个上海啊，不是又跑回来啊，这个机会难得啊。那么今天我就给大家这个简单的报告一下哈，自己这个书的研究啊。这个书呢做了，就是从开始拿到这个项目做到最后出版啊，是用了差不多8年的时间，但是我没有用这8年都去写这本书啊，中间包括有几年去就是游离了这个自己的研究啊，去做一些其他的事情。然后这个在研究的过程中呢，你总会被别的题目所吸引，就是在这8年里面，其实就孕育出另外一个关于土耳其的那个伊斯兰教的研究，做了好些东西反而是这个有点耽搁啊。但是这个过程呢确实非常的长，这个但是也是作为国家社科基金的一个重要的支持项目。一开始想法很宏大啊，在这个实际的操作过程中呢，遇到越来越多的这个困难。那么为什么做这样一个研究呢？就是我觉得关于这个五旬节灵恩运动在华人世界啊，特别是在大陆，其实这个偏见就是太过深厚到什么程度？我今天跟先秦讲了一个笑话，他就差点把饭给喷出来。就是当时我在香港中文大学有一次报告自己的论文啊，就是那么我们业界也是一位做基督教研究啊有相当名气的学者，
那我就说我这个研究发现啊，这个说方言在这个灵运动里面就不能没那么重要了，特别对华人来说啊，这个就是治病比较重要。那个教授马上就说我抗议啊，我说为什么抗议，他说你怎么说方言不重要了呢，现在你们都讲普通话，那我们那个山东的什么地方的话就很重要啊，是吧。结果我的老师就不得不出来打圆场啊，说这个此方言非彼方言啊，就是这个误解就是深到这个程度。那么在这个学界呢，就是除了在香港台湾出版的一些书之外，其实在简体字出版的关于灵能运动的书基本没有。在2000年左右的时候呢，有一个武汉那边的教授啊，他在网上流传一篇文章，就是关于这个灵能运动，但是一出来就是那种政治大批判的方式啊，就说这个是异端啊、邪教啊什么的，这样子。那么现在就是说，除了官方、除了教会，你去跟一个一般的做基督教研究的学者去谈，他也是说，哎，那个教会很灵恩的，你要离他远一点啊，就为控这个避之而不及的这样一个状况。但实际上，在世界基督教研究的这个领域里面，就五旬节灵恩运动已经代表了在20世纪后半期，特别是最主流的一个方向。那么，如果我们不了解这个五旬节灵恩运动，我们就不了解世界基督教，也是甚至说得更夸大一点，我们可能不了解基督教的未来走向哪里啊。那么，你不了解它的未来，就意味着其实你也不了解它的过去啊。所以我其实当初很想去弥补这样的一个空白。还有呢，我这个在选择做田野的时候也遇到这个挑战，就是当时在这个大陆开始从关注当代的这个基督教研究，差不多是从2003年左右啊，2003年在人民大学办第一期的宗教社会学的这个暑期班啊，由这个普渡大学跟这个人民大学合办了好多届，现在还在办，当然这个已经水平已经不怎么样了啊。办了好多年，在我那个时候办的时候，就是很多的研究关于就是很多的研究是关于比如说上海啊、温州啊、北京、东北啊，就是这个区域特别明显。那么省份里面其实最多的就是浙江和福建啊，就是最多。那在可是在就是说在其他被忽略的省份里面，最突出的一个省份是河南。这个河南在改革开放以来啊，就是变成基督徒人口增长最快的一个地方，但是它的研究却非常的少，在当时就是很少。当然，在我做这个8年的过程中，就我写的太慢了，我发现就人家写了好几篇博士论文，所以我就非常紧张啊。就是河南是一个严重被忽略的，而且当时人们就说河南这个地方就不知道历史上有什么宣教士啊。如果你谈浙江啊、福建啊，就是说啊，你这个什么卫理公会还是浸信会什么长老会都说得非常清楚，就觉得河南历史上就没传教士，怎么就忽然就大爆发了啊？那么另外的两个内陆的省份呢，一个是山西啊，就我在山西出生长大啊，读完了我大学的第一个学位，山西就是又很特别了啊。这个山西是李提摩太赈灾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地方。可是在整个太原市，太原作为一个省会城市啊，只有一个公开的基督教。可是呢，在这个省会周围呢，其实有很多的天主教。而太原这个山西也是除了上海北京上海之外以外最早的一个天主教社区的一个发展的一个地方啊，还有曾经历史上出过什么习圣摩啊，现在剑桥七杰啊，长期在那里活动的，什么艾维德在这个抗战的时候啊，带100个儿童千里穿越大别山，什么这个太行山这样的故事，但是就很少人提起这个基督教在他们的生活里面啊有什么影响。那另外还有一个省份就是安徽，安徽离上海这么近啊，这个上海人对安徽人的印象就跟那个香港人对这个菲律宾人的印象一样，就总觉得是说原来就觉得安徽人就是来做保姆的啊，可是不是来做菲佣，就做保姆，但没有了安徽人，这个上海这个城市就不运转了，对吧？就没有人帮你送快递，没有人帮你做钟点工啊，就是很多的这个社会服务都没有了。但安徽呢，一方面它离这个安徽也是一个被分裂的城市啊，安徽的北部呢，就是跟河南啊，跟这个比较穷的地方靠近，就真的很苦。
啊，但是它的南边呢，又是跟江苏啊这些江南的鱼米之乡啊，这个相对应，所以就是这几个地方，我当时觉得三个相对比较内陆性的省份，从来没有人关注他们，很少人写啊，他们历史上怎么样，那么现实的基督教是怎么样，所以这样两个驱动的啊，就推动我去做这样一个研究。那么我也很幸运，因为我当时工作了之后。我连续三年去申请这个国家社科基金啊，两年都没有申请到啊，这个第三年我就报了这么一个题目，它就中了，然后我就背上了这个负担啊，就开始做这个研究。但这个除了我讲的这些世俗的理由，就是说从学理上啊，怎么去看这个全球联合运动和啊当代中国基督教，我们这里呢这个引述很多啊，我就举一个例子，就是这个 David Martin 啊，那 David Martin 就是说。在20世纪啊，说基督教发展啊最激动人心的部分就是这个五旬节和这个灵恩运动的这个扩展啊，说如果原来的早期的这个五旬节运动呢，主要还是在这个非西方世界的穷人中扩展啊，那么灵恩运动的兴起则更多是中产阶级的啊，说在西方如此，全球也是这样子，而且你看他的这个书的题目啊，起的就是。非常具有这个我们说 imperialist 这样的一个特征 Pentecostalism, the word that perish, 我们知道这个基督新教已经没有 perish 这个概念了啊，但是他用了这个 perish 这么非常强的一个词汇来表达啊这个五旬节灵运动在全球扩展的啊它的影响的这样一个概念，那这个是一个从我们说是从一个横向的，就是说它在世界各地都有发展。其实 Martin 有另外一篇文章啊，他就把这个五旬节灵运动称作基督教的第二次的宗教改革啊，或者他推得更远一点的话，说是基督教的第三次的文化革命啊，就是把它摆到一个很高的位置上。那特别在这个美国的这个处境中，为什么这个五旬节灵运动这么重要？那么在1906年啊，在这个洛杉矶的阿苏萨街复兴的这个时候。其实我们现在在讨论的治病啊、方言啊，可能都不是它最主要的特征，而是什么？是白人和黑人第一次在一个教堂里面坐礼拜，所以他当就是这个 David Martin 就是说，这个宗教改革实行了这个教随国定的这样一个原则，那么这个五旬节灵运动哈、啊，就让不同的文化，这个跨文化的交流啊，基督教和其他不同文化的一个交流形成了一个事实。所以就是总而言之啊，简而言之就是说这么多，就是说五旬节灵运动真的很重要，如果我们不认识它，就没有办法知道基督教的未来，同时可能我们也不知道它的过去。那么对于中国是怎么样子呢？在之前的出版里面哈、啊、有一个这个小册子，就是这个 Luke Wesley 的这个书名也起的是非常的这个抓人的眼球，什么 The Church in China Persecuted the Pentecostal and the Powerful， 那三个都是 P 啊 ，The Persecuted the Pentecostal and the Powerful， 然后它里面呢就举了一个非常显眼的数字，它就说中国绝大多数的基督徒都是灵恩的啊，说这个家庭教会里面的比例呢有90%，整体上有80%。然后说相当多的基督徒都有这个五旬节派的这个神学特征，家庭教会大概为75%，整体上大概为60%。最后就说这个传统的这个五旬节派虽然是属于少数啊，但是也是一个较大的这个少数派，占家庭教会的25%，占中国基督徒总数的20%。啊，这个对做这个 Pentecostal Charismatic Movement 这个研究的人啊，是一个非常震撼的数字，觉得这个。中国基本上可以变成一个五旬节灵恩运动的这个国度啊，可是很长时间我就怀疑这个数字哪里来的，这个统计是没有根据的。这个威斯里这个书写的非常的薄，就是一个小册子，他根本也没有交代这个统计数据怎么来的啊，就纯粹这个我们在上海经常都拍脑袋想，拍了一下脑袋就想出来了啊，是认识他啊，是吧？认识他，嗯。但是呢这个观感呢就是说这个数字的可靠性呢是非常值得商榷的，因为他也没有交代。但是这个数字本身啊，就是说如果只是从不同的地方去跑一下中国的教会呢，你就会发觉他说的啊非常接近啊，就是跟这个现实真的是有，现实中真的是有啊这样的特点。因为我们
关于这个当代基督教新教的两本早期的著作，一本是这个Alan Hunt 和陈建光的这一本 Protestantism in Contemporary China， 另外一本这个梁嘉玲教授写的改革开放以来的中国农村教会。那么他们的描述都是真的是有这些，特别是按我后来做的研究，我就说这个治病是他的第一个非常重要的特征的话，那么这个数字好像也不是那么离谱的，所以证明它也是非常的重要。可是在现实中，在这个现实中，人们对这个五旬节灵教派呢却充满着非常大的这个偏见，就我前面说的那些例子。那么我们刚开始这个研究的时候，我们要开始做试点的调查，然后就去河南，我们去了河南这个地方以后，我们就跟人家说，我们先看我们想来做这个灵恩派的这个研究，那个牧师马上就说没有没有，完全没有啊！你说的这些都是异端啊，完全没有。那我们就觉得就是心里就是说，因为我们说这些数字是吧，是明显是有一个很大数的这个群体是有这样的特征，结果他就是说的非常果断，没有，就是不但是说否定了这个事实，而且生怕跟这个事实沾上一点什么关系。后来我们就说，可是就我们就解释这些理由啊，那我们这些乡下不是又唱灵歌啊，这个跳灵舞，又有这个这个治病啊什么这些。他说哦，他说你说的是这个比较属灵的现象，那很多那很多，你随便去看啊，你随便找一个信徒就给你讲一大堆的道理啊。所以就是会发觉啊，这个在现实中和在这个书本中的这个知识的这个差异。那么对这两个方面的事实，我怎么去做一个研究呢？我用一个做一个接受这个宗教学的专业训练的这个研究者怎么去开展这样一个研究？我用一个什么方法在这个过程中呢，我觉得自己也比较幸运就是我找到这个 Meredith McFire 他写的 Leave the Religion 这本书。那他之前的那本 Religion the Social Context 也是我们最初学宗教社会学的时候一本非常有用的这个著作。那这个他提出这个很多人跟我讨论说，为什么我把它翻译成活的宗教就是我坚决支持一定要把它翻译成活的宗教。很多人说要翻译成实践中的宗教，还有各种的，很多人跟我讨论，写邮件，他们对我非常不满意，说我把这个翻译成活的宗教但是如果了解当代世界基督教发展的这个状况你一定会希望用活的宗教这样一个特征它是活的，只有这个活才突出了这个宗教运动最典型的这个特征。那 McQuire 他提出来的这个 Leave the Religion 其实呢，他更完整的说法是说 Religion as lived。 那么就是这个里面呢，就是说不去注重这个基督徒他们在神学上的思想上的这个方面的东西，而更多的看他们在他们的日常生活里面在他们的日常生活里面是怎么去体现出他们的信仰的，而这个信仰在他们的日常生活里面奏效产生了什么作用这个一定是有效的是可以解决他们在就不但是在他们的日常生活里面体现出来，而且对他们的日常生活是我们说的就是非常有用的那这个是说简单的讲通俗的讲是这样子的。但从学术上讲的这个麦奎尔他提出来这个 Lived Religion 这个概念呢，其实打破了19世纪以来我们关于宗教尤其是基督教理解上的一个非常重要的区分，就是在人类学里面我就说这个巫术和宗教之间的区别。总觉得巫术是那个宗教的比较低级的原始的形式，而宗教才是这个信仰发展的高级的制度化的形式。那么 McQuire 用这个 lived religion 这个来就是说这个宗教其实是我们的一个宗教是有一些普遍性的特征，不管你是高级的没有高低之分而是更强调了他们在信仰这个事情上在信仰实践这个问题上的这个共同特征特别对基督教的理解来说他就是用他自己的话说，要突破这个宗教改革以来我们特别是对基督新教的一些比较格式化的这个理解这个比如在我的调研中，我带学生去了这个我的这个助手们去做调研
然后他去了一个地方，人家在家里聚会，他就说这也是基督教吗？我说是啊。他说基督教怎么可能？基督教不是应该有一个教堂吗？还有那种斜顶的啊，最好前面还有一个讲台，然后那儿放一个本什么，上面画一个十字架啊。那他碰到任何一个不同的，他都会说这是基督教吗？啊，那其实不仅仅是我的学生是这样子，特别是在大陆吧，可能我想台湾的情况好一点，因为我们有很长一段时间是跟外面隔离的啊，所以这个华人呢，在这个信仰的时候又特别喜欢追求这个正统性，他就是要信，我一定要信一个最正统的啊，就是然后最正统的是什么？就是那个他就说十九世纪宣教士啊带给我们的这个模式啊，就是一个礼拜一个 congregation 啊，这个就是标准的基督教，其他的都不是啊。所以呢，就是有很多的误差。那么在特别涉及我们这个主题的时候，后面我会讨论，就是说这个学者一看到有一些和他们那个格式化的基督教形象不一样的地方，他就说啊，跟民间信仰结合了，然后这个基督教被民间信仰化了啊，或者是中国特色的啊，就用这样的概念去表达，我就说这个是知识无能的表现啊，因为你解决不了问题，就说本地化了啊，中国化了啊。这就证明你知识储备不够嘛，啊，你没有把这个问题解释开，就一个最简单粗暴的方法，就本地化了啊，民间化了啊。然后呢，因为我把这个就是前面那点，就是说这个 live the region， 我因为把它翻译成活的宗教啊，所以我就特别希望做成一个活的研究啊。那么我虽然自己去学了这个社会学啊、人类学啊这些知识，可是我像一些历史学家一样啊，非常觉得。I'm a historian 啊，我不愿意说自己是一个社会学家，而且那个社会学的人，那个在上海，特别在上海大学，那社会学的人很骄傲的，他不愿意跟历史系的人扯上什么联系的啊，所以我就是要找一些跟他们不一样的做田野的方法。那么后来我发现了历史学里面比较新的这个 life history 这个方法 ，life history 这个方法最初是在临床医学里面来用的啊，这是记录这个病人的。啊，这个症状的这个变化，但是现在在这个就是说，在这个讨论 postmodernism 啊这些，看一下它变成了一个非常具有 postmodern 特征的啊一个历史书写的方式啊。这里呢，简单用了一句话，就是说它是发展关于生活经验的归纳性的概念，然后它不是对这个经验的描述啊，它是这个经验的象征。这个我觉得这个时候我说人家知识无能，我现在也发觉自己语言无能哈，我没有办法更多的给他解释。可是他更进一步言说，就是说这个生活史做的极端是什么呢啊？生活史的极端，因为他做生活史嘛，就是很大的部分是写别人的传记。那么这个就是这个极端的表现，就是说你写的这个传记是这个传主的传记，还是这个作者的自传？因为你好像在写另外一个人的故事，可是你在写作的过程中，你都是按自己的一个理解来写他的故事，其实你很多的时候在接另外一个人的身份来表达你自己的想法。所以他说这个，他说这个传记啊，这个传记是说看似是一个人的传记，实际上是那个就是说 the extension of autobiography， 实际上是那个作者自我的一个延伸。我想这个语言真的是有局限的啊，就是很多概念表达不了。那我觉得这个和我要去谈这个活的啊，活生生的这个宗教的这个现实呢是比较契合的，所以我也用了，而且特别要展示我这个历史学者的这个身份啊，所以我就把这两个方法结合起来。那么我去田野里面呢，我去怎么做自己这个研究呢？因为这个社会科，我们知道现在社会科学它对这个方法要求呢非常的严格，如果你这个方法论的解释通不过的话，其实人家就觉得你这个研究不可靠。但是我从一开始，我首先反对问卷，我从来不相信问卷。那我们学校叫我做大学生的那个啊信仰的调查，就叫我做问卷。但是我自己从来不相信问卷啊，因为我也做过人家叫我做的问卷。我去孔院任职的时候要做一个心理测试啊，然后就是。我觉得回答的没有一个是我要回答的，因为这个孔院的去做孔院院长的测试里面，其中有相当一部分题就是问你有没有宗教信仰，你信什么啊？然后他会反来覆去的有几百道题呢，
他会反来覆去的让你绕回这个问题，回答你这个有没有宗教，信不信什么宗教。我每一个回答我都说 no、有没有什么宗教填 no。 而且这个我都觉得我自己都会设计这个题，所以我就顺着他这个啊，就接，所以我就不相信问卷，然后我也不太相信反弹，特别是社会学的反弹，我不知道大家自己做研究是什么，因为我这个人呢，其实，我觉得每个人有自己性格的倾向，我这个人大家看我其实是比较软弱的，其实我不太擅长跟陌生人交流啊，特别是这个涉及到敏感那个问题的时候，我不愿意去强迫人家去回答我的问题，就是包括我在做研究的时候，要跟着这个信徒一起去宣教嘛，是吧？我说传单都发不出去啊，就是真的是比较无能啊。那么，所以，但是呢，我就发觉，就是说，面对这个强势的研究者，就是你越不想回答一个问题啊，就是我们有老师就这样，他就是像那个问卷一样绕来绕去，总会绕回来，一定要让你要把这个问题不断的问你啊。那么我就会。从我自己的角度，我就会非常的厌烦，你越问我越不回答这个，所以这个这两个方法呢，我都觉得作为社会科学里面社会学研究里面的经典方法，我觉得它的缺陷都非常的明显。那么我就相信观察，那我相信观察，然后呢，我因为要做这个 living tradition 啊，所以我就希望听那个信徒讲，而且按照他自己的逻辑讲，他想讲给我什么，我就听什么，然后我还不能录音。然后我也不现场做笔记，就是我就是把我这个方法的缺陷都先告诉大家，我没有做问卷，没有做组织性的访谈，然后呢，我没有现场录音，也没有拍照除非信徒要跟我拍照那么没有做现场的笔记，我现场什么都没有，就是跟一个我去了乡下就跟一个农民差不多就是大家在一起，他们就当我是一个普通的慕道友这样子。或者信徒这样子，那你就说你这些记录是怎么记下来的？我用了一个传教士用的最简单的方法，就是写田野日记那么我也比较幸运，就是我的这个记断章的记忆能力非常的强只要我这个努力只要我不偷懒，这个一天的这个田野我可以在晚上用三四个小时的时间里面完整的，因为这些都是有故事性的所以它不会是死记硬背，除非有些单独的人名你记不住，稍微标一下。那就我就是晚上写这个田野日记然后我写完，我要把我今天的这个想法，把我当时的这个感受和想法，我是要记下来不管我将来会不会用到，那我现场有些什么反应，我是会记下来。所以这是我一个非常简单的不那么科学的科学方法，可是我觉得我非常接近那个真实。然后这个我的调研区域的这个选择就是大家会看到三个放十字架的地方，中心就是这个河南的南阳这个地方被称作取了一个绰号叫中国的加利利是这个家庭教会最密集的一个地方基本上几大四大家庭教会的这个网络都聚集在南阳市和它下属的几个县里面然后往北走就是这个山西的临汾这个地方呢，这个地图其实这个字写的太偏下了一点，说它的标注是山西高原，其实这个从临汾到下面的运城到过了三门峡就进入河南这一块，就是我们说这个黄河的拐弯处正好是这个黄河中下游这个文明发源的这个地方所以临汾其实是一个汾河谷地，是跟山西其他地方都不一样的。那么它跟河南的这个就是说平原的文化是有贯穿性的。那最下面的那一个就是这个芜湖这个芜湖呢就跟这两个不一样，它是长江的一个口岸城市。你看它是跟它往很快，它离南京很近。但是它离南京的距离和跟离那个安徽的那个省份省会合肥的距离是非常近的。那么考虑到这个水路的方便，所以它更认同南京而不是合肥所以那么这大块的我们的一个想象的区域，就是说传统的中国历史上所说的中原腹地我希望看出这些地方都是在就是说相对在发展水平来说是中淡偏下的
啊这样一个水平啊，相对内陆、相对保守的啊这样一个区域。那么在这三个区域里面呢，其实他们历史上非常不一样啊。山西我们就说这个临汾是在山西的南部，那么历史上是最早的呢，就是这个韩氏兄弟啊，他们当时是山西的界员，然后呢是因为在北京做官啊，跟这个徐光启认识啊，所以就皈依了天主教啊，在这个绛州这个地方啊，开拓了最早的啊这个中国最早的几个啊天主教社区之一啊。啊，这个规模也非常大，到现在为止这个痕迹都非常的明显。那么从基督新教的角度来讲呢，就是说从1877年啊，这个李提摩太他们到山西去赈灾啊，这个我们山西的老百姓记忆非常深刻，光绪三年啊，人吃人啊这个人吃树人吃人的现象啊，这个灾患非常严重。在这个赈灾的过程中，这个习圣摩啊这个皈依了这个基督新教，然后后来这个戴德生来啊安立他为这个牧师啊，就是我读的那一间高中啊，就是为了纪念他啊成立的一个教会学校啊，当时叫普润中学啊。这个现在这个建筑是这个县城里面唯一的留下来的一个啊早期的这个建筑啊，完整的保存，因为他那个驻军住了好长的时间，所以这个部队倒是对这个保护的非常好，比一般的部门反而保护的比较好。那这个习圣摩大家知道，他也是19世纪的这个啊自立运动啊的一个先驱啊，特别是他这个戒鸦片烟的这个努力啊，这个非常传奇。嗯，然后这个就是说，在我这个中学呢，其实但是有一个中学，同时有一个就是我们现在说的话就是圣经学校啊，也是为了纪念习圣摩出来的。那么这个圣经学校呢，培养了一个著名的传道人，就是杨少堂啊。那么我们知道后来内地会撤离的时候呢，就是由杨少堂负责啊这个整个中国大陆的这个教会的事务，所以就是这个习圣摩啊，嗯，然后这个习圣摩和这个内地会之间的关系当然也是非常的复杂，包括这个剑桥七杰里面的其中两位啊，当初戴德生就是让他顺服这个啊习圣摩，就虽然他的文化水平没你们高，然后要顺服习圣摩啊，去跟他一起的这个工作。后来我发现那个剑桥七杰就是理一个光头啊，非常像一个山西农民，根本看不出那个剑桥七杰的样子来啊。那么在这个内地会，因为内地会把这个山西的南部啊作为他工作的一个中心啊，可以讲河南啊、湖北啊各个方向的发展，在他注定了这个基础之后呢，直到这个20年代，就是真耶稣教会进入。那这个真耶稣教会当时在这个临汾这个地方呢，正好是当时这个临这个当时叫平阳府啊这个平阳府的啊这个官啊，就是他皈依了这个真耶稣教会啊，所以在这个临汾这个地方呢，真耶稣教会就发展的非常的快，那这个信徒增长也非常的快。那这信徒都哪里来的呢？这信徒都不是从无到有啊，这信徒大部分就是从那个内地会的那个教会网络里面来的。所以在这个发展的过程中呢，这个山西的南部啊，因为山西的北部主要是天主教，山西的南部呢就形成这个基本上就是这个内地会，但是叫净公会啊，这个净公会和真耶稣教会两支主要的这个传统。可是我们发觉，在我们的观察中发觉呢，就是因为我在这里生存啊，这个长大，这两支传统他们的交合非常的大啊。他们平时的区别，有的人会说啊，那个是老会啊，我们是真教会啊，怎么样，有这样的区别。可是他们的崇拜的方式，他们很多的活动都是一起做。那么又由于这个大陆啊跟外面隔离了好长的时间，其实很多人已经忘记他们的历史上的传统是怎么样子的啊。所以那个真耶稣教会去了说啊，好，奉耶稣基督，奉耶稣的名啊，那个公会的人也说奉耶稣的名啊，他也不说奉圣父圣子圣灵的名了啊，所以这个交叉是非常的。那么祷告的方式，特别是在治病啊这些，除了说方言这个被淡化之外啊，其他的都非常的可以说是雷同。但是山西呢，作为一个基督教的社区啊，除了天主教啊，很长时间都被人们遗忘了啊，遗忘了。到2009年，因为在临汾的啊这个佛山市啊，出现了这个所谓的啊这个临汾教案啊，被这个 ChinaAid 这个报道啊，然后这个英语的基督徒界啊，就忽然又对这个
灵魂产生了兴趣啊，就是，所以呢，这个是第一个的这个案例啊，那这个就是这个习圣摩的这个书啊，也这外国人觉得非常有意思啊，给他叫他这个 Confucian Scholar and Christian 啊，觉得对他这个头衔啊非常好。那么我当时最多的这个点呢，就是在这个教会，我发现那个中原大学的图书馆也挂这幅对联啊，就是在这个教会呢，现在已经非常的大，当时差不多是500人。这个村子里面大概是5000人啊，所以有1/10的这个信徒的比例。那当然我们还去了临汾，其他就是这是我们关注的其中一个比较跟踪比较长的点啊，但是我们也去了周边的诸多的这个教会。第二个点呢，就是这个河南啊，这个河南呢当然非常的传奇，一个方面是现在这个开封的犹太人啊，最近那个要又争吵啊，说他们是不是要回以色列去啊，这个，然后他在这个天主教的发展过程中啊，在南阳的靖港，这个靖港是一个非常小的镇啊，就我觉得跟中立那个镇差不多啊，就非常小的一个镇，可是他曾经是这个河南省主教的这个所在地啊，那这个地方呢，在梵间啊有一个绰号叫东方的梵蒂冈啊。他这个比梵蒂冈其实还气派，因为他当时在19世纪修了非常高的这个院墙，这个墙有多高呢？就是现在还有这个遗迹，啊，这个宽是可以走汽车的，啊，这个宽在这个城墙上面是可以开汽车的，高，反正那个我去的时候，这个因为已经被坦得非常平了啊，还最少有2人高以上的，啊，这是一个村子。然后这个大小房屋有多少间啊，这个就是非常的广泛啊，所以这个靖港这个就是从凭空从无到有啊建这么一个天主教的这个聚落。那么在南阳这个地方其实还是伊斯兰教的一个聚集地，因为这个南阳擅长治愈啊，而且他这个穆斯林呢不是那个回族啊，都是维吾尔族啊，所以这个宗教啊也是会扎堆的，就像我们说那个温州啊，很多人就说温州就是基督教，其实那个温州的那个佛教徒的势力跟基督教并驾齐驱啊，然后天主教现在那个也发展非常快啊，所以这个地方其实也是一个宗教的大实验场。那么对基督新教来说啊，就是它有一个非常强的这个奋兴运动的这个传统，一个就是这个古约翰啊，那这个古约翰呢曾经是在冯玉祥的军队里面啊。这个是帮他的军队施洗，应该他也受这个就是他因为是长老会啊，加拿大那个长老会也受那个就是到台湾宣教这个马街是吧，也受他，就是因为马街去他的学校里面好像是宣讲啊，就被感召啊。那这个古约翰呢，他后来就是在河南这个地方发起奋兴的，就是这个认罪他后来最强的一个传统就是认罪，那么他特别去了东北那边的复兴啊，然后就是发起这个认罪复兴的这样一个运动。后来一个追随者就是这个来自这个孟母珍啊，这个女宣教士啊，特别是河南那边呢，现在就把这个孟母珍啊称作这个中国家庭教会的母亲啊。所以因为这样的这一个网络啊，所以南阳这个地方取了一个绰号叫做中国的加利利。这个南阳这个地方非常神奇，就是很多人知道这个小敏的这个诗歌啊，这个迦南诗歌啊，小敏只是一个普通高中毕业生啊，从来没受过音乐训练啊，但是他出口成章啊，后来教会索性就给他一个录音机啊，他随时那个出口成章啊就录下来。但是我们去这个地方调研的时候，我们发觉小敏 she is not exceptional， 有好多的小敏，而且比小敏那个故事传奇的人多的是啊。我们当时采集了一个叫这个地方，他们叫林哥啊，叫林哥。那我们的这个采访的这个老人，我们碰到这个老人，我们去的时候已经死掉了啊。这个老人有个绰号叫羊把，羊把就是头羊的意思。这个羊把，那小敏还是上过高中的，这个羊把就是文盲，啊，就没有受过什么教育。可是羊把也谱写了3000多首林歌啊，所以我们就在那里拍啊，那这个林歌很多就是非常有代表性的啊，所以河南这个真的是一个非常神奇的这个地方啊。
这个大家一听一下，听这个歌剧，这个叫什么歌剧版的这个中国的早晨五点钟，一点都不兴奋。你要那个看那个听那个，就是河南的那个妇女，他们早晨手里拿着圣经啊，一边拍手一边唱那个中国的早晨五点钟，用那个带有河南腔的普通话啊才叫过瘾啊，真的是早晨一听就起床了。那么安徽这个地方呢，哈，就是他们也有一个非常早的追溯，就是说这个元朝时候的这个耶律可温人啊，就是在安徽已经有这个记录啊。然后呢，这两个城市，这个安徽跟河南和它都是在港口城市，就是长江的这个口岸啊，一个是安庆，一个是芜湖，所以这个合肥，这个安徽人啊，从来不觉得合肥是他们的省会，所以他们觉得要么就是芜湖，要么认同芜湖，要么认同安庆啊，从来都不觉得合肥就是两个合起来的地方啊，它根本就不是一个身份啊。那特别在这个因为我们的调研呢主要在芜湖大区啊，这个安庆呢我们就是因为有一个University of Virginia 的这个博士啊，他专门写了一个博士论文，就是讲这个安庆的基督堂啊，圣诞堂啊，所以呢我们大部分就是主要在做芜湖。这个芜湖呢，就是这个啊，这个就是卫理公会啊和这个圣公会啊，都是非常活跃，大小有十几个宗派啊。其中这个就他们的医院呀、啊，他们的学校非常有名，所以这个歌姬山医院啊，这个是因为当时帮这个蒋介石治好了眼睛啊，所以他就亲笔题字啊，这个也是非常少见的。还有这个诺贝尔文学奖的获得者赛珍珠啊，他的这个获奖作品《大地》这个小说的素材就是来自安徽的北部啊，这个宿州这个地方啊，所以呢，这是他的一个，这个是呢芜湖的这个圣雅各堂是最具有代表性的啊，就是我看那个中原大学的校门平移了多少，这个礼拜堂平移了50米啊，就是为了保护它啊，所以也是非常的具有代表性。好，那么历史的。完了哈，就是下面我就是讨论几个主题啊。第一个主题呢，就是关于这个祷告和治病啊。那么这些引述呢，其实大家就是很快可以看到啊。那这个祷告呢，就是反正基本上就是大家也都多少就是去了田野里面，你碰到一个基督徒，他也有一个什么事，就是我们先祷告啊。特别是对这个中国大陆的基督徒，就他们就非常的虔诚啊。这个祷告就是日常生活一个说话的方式，没有祷告就不说话的啊。那么在韩德和陈建光的这个书里面呢，他就觉得这个祷告啊是这个基督教和中国传统的这个信仰啊可以交流的、可以汇通的一个地方。如果我们传统的信仰里面没有 pray 这种方式的话，那么基督教也不可能这个落根的。那在我们的调研里面奇特的是什么呢？就是我刚才在路上跟那个先生讲，就是我当时带学生去了这个安徽的这个省会啊，就是合肥跟他们这个最大的基督教堂，这个楼有7层高。那天呢，当然是一个祷告聚会，是一个以青年人为主的祷告聚会，他们在7层，我们在1层就听得到。然后就是我带了三个男学生上去啊。就是我们顺着这个声音啊，这个楼道的灯也不太好，虽然是个很现代的建筑。那我们上去就是这个，就是开始这个群体性的祷告之后啊，那我的这三个学生都惊呆了，啊，他们刚开始是很好奇，他说他非要到人家跟前去看一看，那他究竟在干嘛？他为什么闭着眼睛？那我说不可以去，但是他们真的就是这个时候，我对我的助手们失控了，你就知道他的好奇心有多强。就是拉都拉不住，他一定要过去看看人家在那里干嘛啊！然后完了之后呢，他们就当天回来，就是这个情绪波动非常大，觉得老师，基督教怎么可以是这样子的呢？那基督教怎么可以是这样子的呢？那我说你觉得是什么样子的啊？他说反正不是这样子啊。那么我们知道这个祷告聚会其实是教会里面处理内部事情的一种方式。这是加强内部团结的一个非常有效的方式。可是这种方式对一个对基督教基本没有认识的青年人来说啊，他越反感，他的情绪波动越大，你越可以看出这个群体和外在的群体之间的这个界限和区别。
那还有呢，就是说特别在线下呢，就是说跟我们这个研究相关的，就是这个祷告有什么效应，是吧？就是说，那既然这个陈建官他们说祷告是基督教和中国民间信仰互动的一个方式，那么他们有没有区别？我们也发现，特别在这个真耶稣教会的案例里面，我们发现很少个人的祷告，啊，祷告一般都会叫几个人的啊，特别有。当然除了这个信徒自己晚上睡觉前啊做一个祷告什么呀，但是这个群体效应是非常群体性是非常明显的。那和中国那个民间信仰，就是那个去烧香拜个佛，生怕被别人知道啊，偷偷的什么晚上啊这个没人这个人都睡觉了，在那个路口烧个纸什么，这个非常私密的个人行为是一个非常强的这个区别。嗯，因为我印象在这个真耶稣教会的这个聚会里面，就经常都会就是说会背诵这个马太福音里面那段话，说什么有两三个人什么在地上做见证什么啊，就是非常这个群体性，我想是一个非常重要的。然后如果有比较大的病，那都是要这个就是要这个群体性的这个祷告啊。还有就是说，那既然这个基督教和民间信仰在治病这个问题上你这么有联系性，为什么就不停留在民间信仰，为什么要去加入一个基督教啊？但是我们就去观察啊，这些阿姨们他们是怎么改信教的啊？一个理由非常简单，就是说这个仪式非常简单啊，你这个烧香啊，就是初一烧什么香，初十五烧什么香啊，往哪个角落放，它其实这个非常复杂的，而且说不清的，有时候解释不清的，是吧？就是神神秘秘的啊，这个仪式非常复杂，那这个就是祷告就可以啊，不用烧香了啊，也不用拜猪头肉了啊，祷告就可以了啊，这是一个非常简单。还有呢，就是，但是我记得非常形象的啊，其中一个案例里面就是说，他说这个民间信仰是送鬼的，啊，那我们这个真耶稣教会是赶鬼的，所以怎么办呢？就是说，这个送鬼就是当时就是这个晚上啊，就是十一二点之后，现在人睡得晚了，但是人们乡下睡得很早，八九点就睡了啊，十点多出来，什么弄点米什么啊，然后在那个路口，那不能有人经过，因为这个人经过，这个鬼就送不走了啊。他就说，你这个送鬼啊，就是但凡他没有更好的地方，就送走了，他明天还会回来，是吧？那么赶鬼的区别是什么呢？就但凡他没有更差的地方，他基本上就不会回来了啊，是吧？就是他这个 power 啊，这个 power 这个差别是非常大。一个是送啊，只要他没有更好的地方，他就会回来；那个是赶，只要他没有更差的地方，他基本上就不会回来啊。这个 power 的这个和那个中国传统的民间信仰的这个差别啊是非常明显。那么关于治病呢啊，这个奥布拉这个德国人，但是他是在爱德基金会里面服务，所以他去看了很多的教会啊。他这个数字呢也不是测算出来的啊，也是估计啊评估出来的。他就说这个信教啊，这个治病是信教的第一理由。那这个说很多地方都达到80%到90%。那你就说这治病啊，我们都知道啊，那你这个能玩出什么花样来？我也给大家分享两个我的案例里面田野里面的案例里面的比较有特色的例子。一个是具有医学背景的人因病信教，就是那么这些医学背景的人呢，这是我这几个对象都是老人家啊，都是老人家，他们呢啊都是他们的共同经历是都曾在跟基督教有关的小学或者中学啊读过书，然后拿到一个医学的学位，然后这个，但是在他们这个工作的这么多年里面呢，因为有些是受洗过的，有些是没受洗过的啊。当他这个基督教身份，因为医院是公立机构，所以基本上是被淡化。可是他们退休之后啊，退休之后呢，由于种种的原因，生病是一个就是非常重要的原因啊，有信教，而且这个就是这个见证啊，非常的神奇。那么这些有医学背景的人，他们的见证是不是比一般的没有医学知识的人的见证更可信呢？我觉得其实不是的啊。其实教会里面讲的时候是这样子讲的，说你看他原来学医的啊，他都觉得医没用了啊。那教会里面可以这样讲，但是学者不能这么认为啊，因为他们其实和他们信教，我今天跟先生在路上讲，我说这个
人家也会觉得这个你的阶级、你的知识、你的财富会让你变成不同的基督徒啊。可是我就是说，举一个最简单的比方，人家说那个什么"男儿有泪不轻弹，只是未到伤心处"，我就觉得你那证明你这个信仰没有，你的生活没有触到你信仰的痛处啊。但不管我们是男人还是女人，老人还是小孩啊，这个有钱人没钱人，有知识的人没知识的人，当我们碰到这个信仰和生命的根本问题的时候，我想从一个神学的角度，我们都是光屁股小孩，都没有什么遮阳，都没有什么区别的，是吧？所以这些医学背景的人，那从教会宣教的角度讲，会觉得他们的案例非常奇特。但是为什么这个见证在他们身上也是有效的啊？我就简单的分析，就是说他有一个记忆，他有一个关于基督教的历史的记忆，可是在他中壮年的生活中啊，由于外在的环境，由于众多的原因，这个记忆或者由于他强大的社会能力，他在医院里面有什么病他都是可以自己处理的啊，这个记忆被淡化了。可是有一天他们老了，他们退休了，他们的共产党人的身份不再这么必要，可是他们老人都会生病啊，他们的心思开始变得脆弱啊，然后这个记忆就复苏了啊，这个时候他们开始不再当自己是一个医学工作者啊，而是当自己是一个普通的信徒。可是就是这个呢，也告诉一些不研究这个治病问题的啊，这个学者也好，或者是社会大众也好，就是说很多人就说啊，这个治病就纯粹是心理原因啊。那也有人说这个纯粹就是这个真的是上帝之手的这个神圣的功劳啊。这个在美国的这个关于这个 Pentecost Charismatic Church 研究里面，很大的一部分成果都是关于这个 Religion and Healing， Faith and Healing， Divine Healing， 简直就是这个就是这么一屋子书都不止啊，是吧？那首先我觉得我们不能轻易的说这个纯粹是心理作用，因为你等于不相信这个老农民的见证啊。我觉得这个老农民的见证呢，啊，你可以说他没有谎，但是他不会撒谎，因为就像我们一开始谈这个 leave the religion， 一定是在他的生活里面发生了某种功效。农民很实际的，他又不要写文学，又不要卖弄什么文学，是吧？他吹嘘也没什么利益的。这个病治好了就是治好了，他真的觉得治好了他才会去做这个见证的。因为现对知识分子来说他没有那么多矫情啊，所以我觉得他是非常的真实啊，他真的病治好。那究竟怎么治好的啊，是不是上帝之手神奇的功效，那我就只能说学术研究有自己的局限啊。那么第二个维度啊，就是我们说这个认罪和重生啊。这个认罪和重生呢，主要就是在河南这个地方啊，因为它有非常强的啊这个重生的这个认罪和重生的这个传统，所以而且每年是有专门的这个认罪的这个聚会啊，真的就是啊，除了社会环境不一样，大家穿戴不一样，就是真的跟二三十年代那个古约翰和那个孟牧珍的时候差不多啊。这个春节期间啊，这个人们都打工回来了啊，然后在这个过完春节，大概初二或者初三啊，大年初一不可以啊，大年初一有鬼啊，初二或者初三啊，就开始这个认罪的聚会啊，连续的3到5天啊，这个除了吃饭啊，而这个吃饭也不是集体吃饭的，就你饿了你就下去吃啊，然后你不饿你就在上面继续的这个认罪啊，这个。认罪啊，求重生。而且这个呢，在当地呢，特别是有一个家庭教会啊，就叫哭重生啊，就这个认罪不是有这个非常大声的这个哭泣啊，这么哭的，因为他们去认罪的时候，这个教会会每个人准备一卷卫生纸啊，都给他们，就是预备好一定要哭的，一定要流鼻涕的啊，都非常强的啊。但我们不知道的时候呢，很好奇。可是我们去了之后呢，发现这个人世间的事情啊，阳光底下无心事，啊，也是非常有意思的。首先，我们发现这个信徒他认的罪啊，都不是什么大罪，啊，更不是那个 capitalized sin， 他连 crime 都说不上啊，就是根本说不上是什么大罪。都是什么呢？就是说，
这个里面的罪，我举两个例子，大家就会清楚。说，这个有一个人在引导他们啊，有一个人在引导他们说，反正这个话吧，就是，比如说有一个什么骂人的话，说你这个挨签子的，是吧？这个乡下有的时候骂男的，就说你这个挨签子的，说这个挨签子的去死吧，啊，这句话谁说的？谁的罪？赶紧认啊！然后就有些信徒啊，原来。就是这样，然后有的说是说啊，他的右手疼，啊，他的右手疼，说这个右手疼是因为什么？顺手拿了别人家的什么水瓢啊，没有及时的还，或者是拿了个刺的换人家好的啊，或者什么顺手摸了人家的菜啊，什么打了邻居家的猪啊，都是这种。那我就觉得这个我们这里有好几位女性，我没有这个性别歧视，可是在乡下的妇女。就是这样子啊，是吧？乡下妇女的共同特征就是她们的嘴是不严的，她们的手是不牢的，是吧？就是看见邻居家的那个瓜啊，从那个篱笆长出来了，就顺手拿一个就走了，一看也没有摄像头，是吧？然后这个说话的时候，很多时候不是说不经过大脑，她是一个情绪的正常的宣泄，是吧？难道她真的希望她的丈夫去挨签子吗？是吧？就是类似的啊，就是在我们体验的两年的这个跟踪的里面呢，其实大部分的罪都是类似的日常生活里面的，我们就说失误吧。那你说这个认罪有什么价值？但是经过3到5天的啊，大家想这个没黑没白的啊，这个大冬天的，这个河南也不烧暖气的，很冷的啊，反正我是冻得不行啊，就是跪在那个地上啊，一会儿跪得膝盖疼啊，然后就是那个引导的人一直在促使你啊，就是说这个有好多的罪一定要认啊，要认的这个就是。然后这里我讲了一个他讲的话，就是说他说这个重生的时候啊，就像放电影一样啊，一幕一幕的啊在过啊，在过你的人生啊。我觉得这个其实是一个非常强的去怎么样啊，去总结这些基督徒生活的一年。因为这一年里面他们在外面打工的话，其实聚会也是不正常的，外面是有好多的诱惑的啊，留守的也是有好多的这个不堪的会被跌倒的这种经历的。那这个认罪真的是一个集体性的啊，就是那个刷新的一个过程啊。这里面呢，当然也有很多的奇迹啊，真的有奇迹啊。这个就是反正我的底线是我解释不了的，我不能说他们撒谎，因为人不可能一直撒谎。反正他是这个经常讲，所以我的底线是我不能轻易的说他们撒谎。但是呢，我另外一个底线就是，我也不能解释这个究竟是怎么发生的啊，就是说这个认罪后的这个什么馨香啊什么之类的啊，这个案例啊大家都会看到。但是在我们跟踪的这家人家啊，他的儿子是一个医科大学的毕业生，然后呢就在这个啊非常乡下的地方。做这个传道啊，非常穷。这个聚会呢就在他家里啊，就把家里的房子供出来啊，家里经济也不是很宽裕。那么就为什么？他就是讲他这个见证，就是讲他这个儿子流鼻血，就是可以流出盆来的啊。这个就是非常典型的这个例子啊。所以呢，就是每一个画面背后都有一个很长的故事啊。而这个认罪和重生在这个在这个南阳这个地方啊非常的普遍。那么这个呢就是最典型的最严重的事情，还有不同的轻一级的，它也影响了当地的其他的教会啊，有的教会也要认罪啊，但是形式不一样，程度不一样。第三个方面啊，我是讲这个性别和家庭啊。这个呢就是如果说性别特别是在这个女性化这个方面，那跟这个灵恩运动非常接近的话呢，这个家庭啊就不是那么突出了啊。只是我之所以把这里放到一起，就是说在我们的田野里面，其实我们发现了新的课题，是可能是未来就不一定跟这个五旬节有关系，也不一定跟其他的什么项目有关系，就是说要了解当代这个中国的大部分的城市的或者城乡边缘的这个教会，不理解家庭这个因素啊，就没有办法解释基督教。这个是我们当时在安徽的一个镇上的教堂，一个非常空的教堂啊。那天不是礼拜日，
啊，这个教堂可以坐400-500，然后有两个30岁左右的青年男子在教堂里面好像修灯还是干什么，然后我就走进去了，我说，哎，人家不都说这教会就是老头老太太聚会的地方吗？那你怎么一年轻小伙子就来了？啊，这小伙子这安徽人说的跟山东人一样直爽，老子说，哎，要不是耶稣，我和我老婆都离了800回了，哈哈。啊，这个后来我这个不同的版本啊，我听过好多的这个类似的这个例子啊，所以特别是在上海的某郊区教会啊，啊，这个我们发觉它有一个专门的见证的这个环节，这是专门的见证啊，这个见证很长，跟做一个报告差不多啊，然后这个都是30多岁、40多岁的青年人啊，他们都是刚好事业有成啊。我听10次这个见证，9次都是家庭。这个，那么我们在安徽的这个农村的这个里面呢，我们也啊，比如说我们去这个教会里面讲，会发觉啊，这个他们我们说要想跟你们的信徒座谈一下，他们一般都会把师班介绍给我，因为师班的人愿意奉献这个时间啊，所以证明他们在这个教会里面投入也比较。然后这些妇女也来跟我交流，就说啊，你为什么信教啊？很多人都说啊，因为生病了。那我说你生什么病啊？他们还比较，虽然都是啊那个乡下的中年妇女，可是他们讲的时候就比较啊不太好意思的这样一个表情啊。其实你听这些妇女的病，大部分也不是什么癌症啊什么这种病，都是什么睡眠不好，睡眠不好，肠胃，然后引起肠胃不好。啊，还引起其他的一些，但为什么肠胃不好？为什么睡眠不好？非常简单，老父母外遇的。啊，这个我在北方长大啊，这个安徽虽然算不上南方，但是这个南北的分歧差异非常的大。在安徽这个地方，我以前都觉得包二奶就是那个有钱人才包二奶，但是原来没钱人啊也包二奶的啊，还有的人借钱包二奶。有的人是坑了父母的钱去包二奶，那这个坑父母钱的人，他才25岁时候，他刚结婚，刚生了一个小孩，所以这个就是这个，所以呢，从家庭就转到女性啊，就是说这个，大家知道这个，以前反正别人告诉我的哈，如果我说错，大家可以纠正我。有人告诉我说，谁把这个佛教啊传遍了这个台湾是吧？就说、是。中年妇女，然后后来韩国人告诉我，谁把韩剧传向了全世界 ？Housewife 啊啊，这个那这写的特别畅销啊。那其实，在这个基督教里面，这个女性化，包括这边高承彦，高承彦啊，也写了一个啊，这个女性教会这个女性化的这个特征。那这个不夸张哈、啊，我就是想跟大家说，不仅仅是佛教，不仅仅是基督教，也不仅仅是韩剧。就是这个最近这个土耳其政局，这个伊斯兰政党啊，从2002年到2019年连续执政。我去的时候我就很好奇啊，那这个人怎么当总统的啊？我的土耳其同事很不屑一顾的说：“你去问那些郊区的大妈们吧，啊，就是妇女选的啊，所以这个性别的这个我没有性别歧视啊，但是我觉得这个女性的这个特征在这个任何的宗教里面。”任何的团体生活里，它都扮演了一个啊非常强的啊这个作用。第四个方面啊，就是这个陈建官他们在讨论的时候就说啊，这个中国基督徒信教啊，大部分是因为生病，可是他病好了怎么办？病好了以后还要不要信？是吧？今天我跟先生说，病好了就去发财，是吧？所以这个 prosperity gospel 啊，这个成功神学就有用了。那其实我们低估了这个信徒哈、啊，在这个成长的这个过程，这前面这几个总结哈、啊，关于人生意义的总结，都是两个普通的信徒啊，非常其貌不扬的跟我讲的大道理啊啊，可我不知道他们为什么，他就跟我总结说，这个世界上关于人生意义有几种观点啊，你看他第一个都引了叔本华的啊，人生是一种刑法。然后还怕我听不懂，还要通俗的讲，就是活受罪，啊，然后什么享乐主义，啊，然后这专业名词后面都附一个单有特色的
啊，口语化的什么今朝有酒今朝醉啊，啊，第三个啊，人生是一场游戏啊，逢场作戏，那么人生是一场赌注，活在当下，人生是一个战场啊，人本主义啊，人生是一种修行啊，是这个佛家思想啊，做什么都靠自己啊，甚至靠自己得永生。哇，我觉得这个讲的比一个大学教授讲的还好啊，那就是就普通信徒啊，他们在这个成长的过程中啊，我会把他们这个总结的。那下面这个呢，是一个年轻的传道人啊，他讲这个基督徒和其他人什么不同。那他不但讲基督徒和其他的非信徒有什么不同啊，那他还讲呢，你看，他说犹太人要神迹，希腊人求智慧，那我们却是传钉十字架的基督。我想这个音啊，大家都可以听得出来。那么在这里呢，其实我想多举一个例子，就是说为什么这个基督教在这个信这个普通人的日常生活中非常重要啊。我在山西的调研里面举了一个例子，就是说在这个过春节期间啊，大年初一，你觉得这个大部分的人都在干什么啊，都在做什么？我非常惊奇的发现啊，在我两年的这个跟踪的调研里面，因为我第一年看了不相信，我第二年又要返回去。就像我说那个包二奶，我以为是有钱人才包二奶啊，那赌博也是，我以为也是有钱人才赌，反正没钱人也赌博。那这个赌博普遍到什么程度呢？就是无论老人还是小孩，男人还是妇女，有钱的还是没钱的啊，他们都在赌。在大年初一这一天，赌就是一个最主要的活动啊，甚至超过了吃饺子。然后这是第一个层面，还有啊，对于一个不赌的人来说，我就觉得赌赢了开心，赌输了不开心。发现不是，谈论赌比赌本身更有意思啊！你这个就是因为这个你会发现，他除了赌之外啊，他赌的现场很紧张的，但是那个谈论赌是一个非常普遍的话题，普遍到什么程度呢？就是我们见了面，如果不说赌博这个事，我们俩没有办法交流。所以我去了之后，我回去之后跟我这个乡下的同学碰到面就很尴尬。他说来摸两把，那我就说我不会。你是选牌还是选麻将？我说都不会。然后他说啊，那你到那边歇着去吧，喝茶去吧啊。然后我到喝茶的那儿，人家聊的也是赌啊，怎么输的，怎么赢的啊。这个，所以我发觉这个就是说，当然在这个乡下，就是跟我年纪差不多的这一代人啊，我们小时候都缺乏这个关于 communication 的教育。那我们的父母都不跟我们做 communication， 那父母都是我们说的那个刚才说的那个太太说先生，就是挨千子的是吧？都是这种跟禅宗一样啊，不着调的这个对话，所以他们不太会就一个事情啊很正式的这个教育的。那么赌给了他们一个空间，给了一个说话的这个方式，而且这个赌就是除了作为一种沟通的方式以外，它已经上升到一个别的境界，无论输赢啊都乐于谈论这件事啊。所以我就觉得赌就是他们的宗教。那么这个现象在河南在安徽都有，最极端的例子就是我要讲，就是一个25岁左右的人赌输了30万啊，把父母的钱都赌输光了。他刚刚结婚啊，生了一个小孩，然后他还去包二奶啊，然后这个父母就是好不容易攒了半辈子的钱啊，帮他娶个媳妇儿。这个在乡下娶一个媳妇儿很贵的啊，这个我这个很贵的啊，这真的是穷尽半生啊。这个然后他这个父母又不得不重新啊推起原来卖菜的车啊，但是还不能责备他，还是每天祈祷啊，让他儿子回来啊，让这个迷失的羊啊这个回来。那么这个是普遍的现象。那么只有谁不赌？就是基督徒，佛教徒也去赌。那么有没有天主教徒？这个我这个案例里面没有天主教徒，但是佛教徒肯定也去赌了啊，因为他们还说要叫一个和尚跟他怎么算一下啊，那保证他今天赌得好一点啊。就是在我跟我年龄差不多的这个人啊，赌得倾家荡产啊，逃避的。所以我到回到乡下无有了啊，
就是我好几个朋友都给关起来了啊，这个只有基督徒不理，基督徒在干，从大年初一到大年初五在聚会，就像小学生上课一样，早上9点钟去聚会，11点半回去给家里做饭，做完了饭下午2点继续来聚会，一日三场，整整一个礼拜。然后呢，在这个聚完会之后呢，还有个游行啊，绕着村子里面还有个游行。那这个游行呢也是非常有意思，除了这个标语是有这个教会的标签以外，他们吹奏的音乐什么是不会唱的，也不会说自己唱的是这个基督教的歌。可是呢，因为这个不信教的人会问的，是吧，那这些人是谁，那这些人是教会的人啊，所以也是一个福音的这个游行啊。这个是当时我的这个五六年前啊，我在安徽做调研啊，就当时我就是长这个样子，我背后那个就是王学圣老师的太太啊，就是这一天就是王学圣老师在这个地方捡到啊，这个最边上这个男的呢，就是这个小教会的负责人啊，他还来过台湾啊，这个就是这个故事就非常复杂啊，就但是我就听他们在讲啊他们的故事，那么就下面就是啊，还有就是很快哈、啊，就是怎么去解释我这些历史的啊和这个，我想第一个就是我想去讨论的问题就是这个调和主义。在很早的时候，这个孙善林是当时是金陵协和神学院的一个老师，他就提出一个概念叫民间基督教啊，就是我们说的就类似真耶稣教会这样的例子啊，老说治病啊什么的，他就说跟这个民间信仰比较近啊，所以叫民间基督教。那第二位呢，这位前辈啊，这是大陆啊80年代以来第一位啊比较严肃的宗教社会学研究专家啊，叫高士明教授。他对我非常好，我把他列在这里很于心不忍啊。可是呢，我不得不套用这个亚里士多德的话，是吧，吾爱吾师，吾更爱真理啊。这他呢就借用这个孙善林的这个说法呢，就说这个是基督教的民间信仰化啊，就说这个基督教已经也是跟这个当地的信仰文化结合，已经被民间信仰化了啊，已经不是那个正统的基督教。但是我看到这个就是廖慧卿啊关于真耶稣教会的这个研究的时候啊，非常兴奋啊。他这个博士论文虽然是哈佛的，其实写的不怎么样啊。如果你们有喜欢他的啊，我坦白的讲，作为一个整体呢，其实不是那么流畅啊，这我也不是不怎么样吧，是吧？这个 Melissa Inouye 是吧？他的名字是，对。它其实作为一个不是那么完整，就是不是那么连贯的啊。那么有一些地方写的比较啰嗦，可是他对这个问题的探讨是别有洞见。他就说，很多人觉得这个真耶稣教会的吸引力，就是因为它跟基督教跟中国民间信仰结合啊。可是对真耶稣教会来说，这是他们最不愿意承认的一件事情，因为对他们来说，为什么加入这个教会，不是因为它的中国特色，恰恰相反。他们觉得他是最真的啊，最正统的一个信仰啊。那这个就是包括我前面讲这个就是说这个教会的例子，很多人讲说啊，为什么这些华人信徒去那里了啊？有人说啊，因为他是华人的，人家刚开始好多年都不讲中文的啊，所以也是觉得这个华人，我觉得对这个真正的啊这个正统的这个追求，也是超越了非常多的社会。我们上海大学的学生，我上这个基督教的课啊，他就来了，他说老师，我们要考一下你讲的这个正统不正统，我们再决定是不是上你的课。我说什么叫正统，他就说老师你相信三位一体吧。然后我说三位一体是尼西亚大公会确定，而尼西亚大公会是皇帝召集的，最后拍板也是皇帝说了算的啊。有一些人，我说你看真耶稣教会就不承认三位一体，后来他经过一会儿思考后，他说：“老师，我们很担心你把我们带到沟里，所以你的课我们就不上了啊。”这是我的学生啊，这个真正的基督教啊，所以但是我觉得就是说，这个廖慧卿这个不能说全对，因为这个现实和我们的这个概念的建构是差别是很大的。可是我们简单的把它归结为民间信仰化或者民间基督教这个说法，我觉得是非常有待商榷和突破的。
那用一个什么样的概念呢？我不能说下面这两个概念对，这个 popular Christianity 当然是联系也来讲过，刚才说是吧？就是我们这个中文版把联系这个 popular Christianity 翻译成叫民间基督教，那我觉得不怎么样啊。这个翻译也是我的朋友，这个雷阿勇啊，是我的朋友。我觉得这个，当然翻我说它叫民众基督教，当然也会有争议，因为特别跟韩国联系起来的时候，我们总会讲到那个民众神学啊。可是民间这两个字在中文里面的歧义太大，特别是在理解这个基督教这件事情上，它的歧义太大了。那我觉得能回避则回避，就像席圣摩为了戒鸦片，其实用了另外一种毒品，就是吗啡啊。那个席圣摩戒烟丸其实是吗啡做的啊，但是因为那个毒品太大了，我们真的宁愿拿另外一个稍有差异的去表述。而且联系的这个讲 popular Christianity， 一方面是这个基督教的本色化，另外一方面是当时的这个民族主义的浪潮。那么我觉得和这个 popular 啊，和这个民众其实还是更接近一点，远远超过民间这个词。另外一个当然是社会学里面比较显得就讲这个 practical Christianity 啊，就是也和我们讲这个 live the religion 这个比较显得，就是说更多的从它的实践层面，而不是从这个神学层面去探讨这样一个一个问题啊。所以我觉得这两个概念相对来讲，都比这个民间基督教或者基督教和民间信仰化这个要更恰当一些啊，特别是对大陆的学人而言啊。所以我就得罪了我的这个高士宁老师，对我很好啊，在我刚毕业的时候，在别人攻击我的时候，他对我真的很好，他的先生是何光顾啊，这个非常的好，这很不愿意批判他，但是我只能说吾爱吾师吾更爱真理啊。那么第二个我想探讨的问题就是说这个五旬节灵运动和中国基督教发现我讲了很多我都没有讲方言，我讲的都跟那个五旬节灵运动越来越远了。那么这个里面呢，就是我们前面也探讨，就是说这个灵恩特别是灵恩派这如果灵恩还可以接受的话，就灵恩派这三个字在这个华人的这个基督教圈子里面简直是这个歧义太大了，误解太多了那么就是在这个翻译的过程中呢，我们也会发现有这样一些语义的这个误差和混淆的地方。那么这个邢福正教授也是我的博士期间的其中一位老师，他就说他说可能用这个华人来说，可能属灵比这个灵恩可能更恰当一些因为有些其实关于像王明道尼托生还有一些早期的二三十年代的这些华人的教会领袖，他们都可以接受就是那个圣灵的这个作工这个圣灵的巨大的作用。可是他们就是在说方言这个问题上，就是吃了一个这个界限就是而且这个在尼托生的教会里面，一开始也讲方言，还鼓励了鼓励了一段时间，发现不对了把那几个外国宣教士都让他们出去了不可以了，我在这里不可以讲。那王明道就是发了一个像宣言式的这样一个东西所以今天跟先行讨论了很多，就说这个属灵和灵恩是吧，这个华人世界里面的这个争议就是语义的混淆什么，我想这也是其中的一个问题。那是不是以后再讲这个华人的这些灵恩运动的时候，就是可以做成一个属灵的运动还是怎么样就是也是可以不凡，也是可以抛出一些概念的。那么这个 Edmund Tong Edmund Tong 这个邓守成这个华人教授也是我的印象里面他也是在英文发表里面比较早的一位去谈论这个Pentecostal Charismatic Movement 和中国基督教的。那不是这本书是他和Alan Anderson 编的那个 Asian and Pentecostal 那本里面他其实后来就发觉说，就说像 Luke Wesley 那样子说这个中国基督徒有多少是灵恩的，多少是五旬节的那没有数据判断的。而且这个在中国大陆这个宗派，我们在五二年之后联合礼拜了，和宗派从名义上都消失了，你再灌他自己也不承认自己是灵恩派，你给他戴一个灵恩派的帽子他也不接受的。所以这样的数据的去判断的时候呢，他就觉得不是一个恰当的方法，而反而认为就是说既然
这些教会都有这些灵恩的特征。那么他觉得 Pentecostalism 可以作为一个分析和研究当代中国基督教的方法。所以我这个研究其实我觉得也受他的影响，就是我一开始是想去专注的做这个五旬节灵恩派的这个教会，但是遇到好多的困难，除了这耶稣教会我可以说它基本上就是以外，那其他的这个障碍非常的大。那我遇到那个重生派，我好不容易把这个调研做出来，我要不要写呀、啊、是吧，这不写好遗憾呐、啊、那写了它其实跟灵恩派没什么太大的关系。还有呢，就是在这个今天在路上有跟人，就是这个变化非常快。在我这个调研是在2011年到2013年做完的在2011年到2013年做完的时候呢，我确实发现我们去有意的找这个灵恩派的教会，他们确实不怎么说方言，那很多人都不知道方言是怎么回事了，而反而这个治病这个主题，这个我这个书在编辑的过程中，先前也跟我讨论，他说你要翻译成医治。后来我就跟这个谁说，不行，我一定要写出这个治病这个医治不能反映这个问题，一定要说是治病，因为这个病这个词太关键了那就是确实治病变成了就先对于这个在美国拉美的这个就是说 Pentecostalism 它的这个说方言的这个特征被降得非常的低，而这个有时候像在山西的这个，为了避免这个内地会和这耶稣教会两个传统里面的差异，他们也有一淡化说方言这个特征当时确实是事实。那么我2013年做完调研，我就去土耳其背着我的材料去写了。可是我写完了之后我2016年回来之后，然后呢因为一个特殊的项目，我要重新去跟踪这个五旬节灵恩教会，我大吃一惊他不是淡化，他是重新学习，而且是有组织的有意识的学习去这个网络上看各种的说方言的方式怎么操练，说不出来怎么办，因为这个说方言不是你想说就说是吧，怎么操练然后怎么试验，怎么练习自己让这个能说出方言来，然后这个在小组的聚会里面，这个弟兄姊妹说不出方言来压力很大，那为什么他们几个都说出来，为什么我这上帝不祝福我还是怎么样而且他们这个练习的这个特征就是大大出轨，所以呢我觉得这个研究呢它是没有止境的，是需要重新跟踪的。但是也是比较抱歉的，就是我的这个研究非但没有解除了这个疑惑反而我自己现在发表也有了问题，说我除了用英文发表的以外，我其实这个中文我就发表了一个导论，就那个中述的，其他我都没有也是蛮遗憾。最后一个部分呢，就是做这样一个研究呢，就是从中国基督教研究的本身来讲呢，有些什么考虑呢我自己的训练，我从2002年读硕士研究生，我的第一个题目就是做政教关系因为当时这个内带的学者动不动就讲基督教本色化，我都烦死了那么我清楚地记得在2004年的时候，这个中央大学的这个王成勉教授去香港开会的时候，他也专门讲，就是说政教关系可以作为理解这个基督教历史的另外一个方式就是超越这个本色化这样一个模式但是当我做到当代基督教的时候，就发觉人家一跟你讲中国基督教，就问你是不是 persecuted 这个家庭教会什么，就是在这个政教关系的框架里面。那么我觉得政教关系这个框架非常的有效，可是呢它把一个问题给僵化了。通过哪一个研究就可以看见，我们看这个曹南来写的这个温州的这个教会你就会发觉政教关系的框架是没有被挑战没有被改变的，可是这些基督徒在这里面有非常大的活动的空间那他们有一套特色的方式去解决这些问题，这个跟美国人不一样的。我也说你看这个土耳其人，我跟土耳其人讲，我就说这个中国人呢这个法律都制定得非常的漂亮但是我们都不遵守的，他说那你们怎么办，我说这个法律在这儿，我们从这儿绕过去。那么土耳其人是怎么处理，土耳其人就是他们的法制定得也挺漂亮，那他不喜欢这个法怎么办，把他拿走那么我觉得美国人
啊，或者说欧洲人在理解法律啊，在理解政教关系这个问题上，跟华人是有区别的。啊，我不能说这个是中国特色，但是是有区别的。这个政教关系这个框架，让我们忽略了太多的啊，特别是普通信徒。你以这个家庭教会为例，我觉得这个家庭教会的领袖，他们受到了迫害，可是他们也赢得了声誉，啊，特别赢得了基督教历史或者殉道者的啊这种荣誉。那普通信徒呢？那个普通信徒一听就说啊，那个三字就不是教会，三字是叛变者，是伪信徒。可是你把一个三字教会的普通信徒和一个家庭教会的普通信徒放到一起的时候，他们也讨论的就是治病啊，什么就是这件事情。他们在神学上并没有根本的差异，所以我觉得政教关系这个可以突破，特别是我们对日常生活中的普通信徒，而且普通信徒我觉得是牺牲者。啊，这个一个家庭教会被迁移的时候，这些普通信徒有的就不小心坐牢了，而且他根本不明白是怎么回事，就稀里糊涂的，是吧？就进去了，出来也不明白。所以我觉得就是，既然我们有这些方法，就是关于 lived religion 这些方法，那我觉得超越国际这个政教关系有很多的事情可做。第二点就是我们这个 Daniel Bates 啊，就刚刚去世啊。他在当时有一个突破，就是说以前外媒都觉得中国的教会的最主要的差别就是官方的和地下的啊，或者说三字的和这个家庭的。他说他的观察呢，从一个社会科学的角度讲，更多的是城市的和乡下的啊，特别是在1980年代以来，那这个城市的白领教会和乡下的农村教会啊，他们的差别是非常大的。但是我一方面感谢这个啊贝斯教授，他对我也很好啊，就是但另外一方面，我们在做这个研究的时候，因为我们的研究的对象都是在城乡结合处啊，我们发觉这个城市化在过去的10年里面，这个大陆的城市化太快了啊。我2002年我去上海的时候，人家说1997年之前生活在上海的人和1997年后到上海的人差别是那个理解的不是一个上海。我现在发觉就是当我2002年去看的那个上海和我现在经历的这个上海也是一个非常不同的上海，这个城市化的这个进程太快了啊。所以比如说我们在一个很偏远的乡下，我们会发觉这个基督徒二代啊，他们在外面留学，可能甚至是在国外留学，他们回来也私会的，那他们带给这个教会非常不同的信息。那另外一方面，这些农民工啊，又从乡下去了城市，去一个非常陌生的教会，听一个非常陌生的牧师的这个讲道，啊，这个往来，这个交叉，一个非常偏远的乡下教会，它背后竟然是韩国的拆会机构，啊，这个交往啊，这个我们去了那个河南最土的那个地方，就饭都吃不饱，可是他们跳的舞，他们崇拜的方式，跟那个 Yeovil Gospel Church 的都非常像的。对吧？都非常时尚的啊，都是听韩式音乐的，都是这样子啊。啊，最后一点，我就说这个什么是真正的基督教，就是说这个华人真的非常喜欢这个正统啊，动不动就要追求这个最正统的基督教啊。那么我觉得不是什么，也跟我们关于那个基督教和民间信仰的结合有关的，就是说可能我们不是去看什么是真正的基督教，而是看什么是真实的基督教。基督教在做一个信仰，从历史的角度讲，本来基督教就是一条大河啊，历经了不同的文化，在不同的文化里面都有一定的结合。那么基督信仰也不是一个纯粹的，不是我们说的神圣和世俗的截然的分开，而是它现前在一个最普通信徒的日常生活中。那么对这些最普通的信徒来说，信仰是什么？信仰是他们生活非常不可缺少的一个部分，而这个部分一定是有效的。什么是有效的？就是跟他们鸡毛蒜皮的日常生活的物质利益密切的交错在一起的。没有什么纯正的信仰，只有真实的信仰啊。那么我觉得就是通过这样一个研究啊，虽然好像没有解读了这个灵恩运动的变化，当然我也跟这个邓守成教授一样，我觉得五旬节灵恩运动是观察当代中国基督教发展的一个方法啊，而我们也通过其他的，就是最后我就是落实到追寻，不是真正的基督教，
而是去追求一个真实的信仰生活。那我的汇报就到这里，谢谢大家。好，那有没有要提出问题？我们现在开放一段时间来做讨论，就是提问。李教授你好，想问一下，就是当你在研究中国，因为你研究的主要是中国内陆的一些五旬节教会或灵恩教会，那么跟海外的灵恩教会，你觉得有哪一些异同之处？特别像台湾，其实一般的台湾的灵恩教会其实也是过去十年发展是很快速的。那我不知道说有没有稍微这样的一个比较，跟香港、台湾、新加坡等地的华人灵恩教会，跟中国内部的灵恩教会的统一。行，谢谢。在我调研的这个期间啊，就是在2011年到2013年这个期间，这个差别是非常明显的。就是我最初的一个判断，就是说发现方言说方言不是他们。其实有很多的这个灵恩派的宣教士啊，就是去河南、安徽啊这些地方去宣教的啊。当然，现在上海的一些就是大城市里面的上海的一些真耶稣教会的聚会，大部分是台湾过去的啊，很多香港的都有啊。所以当时我们的观察的时候呢，就是这个主体的这个他们淡化了说方言这个特征，而相反治病变成了第一要素。这个跟历史的因素有关系，也跟现实的他们的生活的困境有关，这是当时的一个区别。但是当我再重新去看着，在2016年重新去看田野的这个时候啊，这个差别被淡化了，这个趋同性在加强。那不仅仅是说跟台湾、跟香港啊，特别是跟国外的这个趋同性非常的强。他们追逐的，因为这个网络的方便，他们追逐的都是最新的这个灵恩运动的这个信息。啊，这个五花八门啊，什么方式都尝试啊，就是这个说方言，就是这个操练的已经到了一个，我估计一个五旬节宣教师看到以后都会震惊的一个地步了啊，就那个执着的那个程度。所以这个趋同性现在就是说在过去的5年里面啊，就是加大了。我可以追问一下这个问题，其实我刚刚也想问这个问题，就是他们这种趋同性，他们的那个动力来源、动机是怎么会产生的？因为您前面说他们之前其实是经历了一个淡化的过程。对，那如果这样子的话，那他们对基督教的理解应该是把方言的一个必要性慢慢的是在淡化的，怎么会突然又开始觉得很重要？是他们，我在想是不是他们对自己的一个身份，就是五旬节派或者真耶稣教会的一个身份。出来又觉醒了呢，还是有外面的直接有传教士啊？这样子啊，就是这个宣教士的这个就跟宣教士的引导，还有呢他们主动的学习，这个肯定是一个非常直接的因素。就是因为以前呢，这整体的这个基督徒就是对这个觉得说方言啊是不太着调的啊，这不是正统的基督教啊。他们现在很多新的教会呢，觉得他一追溯就追溯到这个《使徒行传》里面了，五旬节啊，这个说方言是一个基本的特征，这个是他们主动学习的一个因素啊。但是呢，就是另外一点要讲的呢，就是说和他们的宗派的这个背景觉醒不太相关，因为这些教会呢都是超宗派的，就是我说了，他们在网络上看到任何新奇的玩意儿都会去尝试的。啊，他们这个宗派的认同啊是不强的，因为我想就是说从世界基督教的角度来讲，这个宗派的这个因素其实也是在被淡化的。而这些 charismatic church 大部分都是我们原来还叫跨宗派是吧，就是其实现在就是自立门派了啊，就是对吧，都是独立的啊，这个是一点。那么这个趋同性就是说除了我们说这个直接原因之外啊，我觉得有一个因素，就是特别是从社会学的角度去看的话，就是说中国大陆和其他社会的这个社会发展的水平在逐渐的靠近，所以这个信徒啊，在这个社会经济发展的水平在这个靠近的时候，他们的思想也在趋同化。那你的意思就是，你运动其实是个全球性，正在越来越多，所以中国只是 catch up。
就对感受到去。对他们还是不愿意承认自己这个莲恩派的背景，哪怕他说方言，他都不愿意说自己是莲恩派的啊。我去了一个最典型的教会里面，就是我说操练说方言的那个，操练的那么积极，我就说你们是不是莲恩派？不是，我不愿意带这个标签。就是蛮有趣的现象。谢谢。好，还有没有要提问？把握时间。还有大概二十多分钟的时间。没有吗？有没有什么说错的？都不是就理论上，那也可以对于这个灵恩运动啊，对于这些比较实际的，还是这个啊一些在调研上面的一些经验啊，会有什么样的疑问的话？那不是我再问一下，研究方法上，就是您找这些个案的时候，是通过什么方法能够找到他，然后让他们愿意跟您沟通？这个找这个案例啊，是就我有一个基本的方法，就是用我其实虽然我说我那个做那个比较灵活的方法处理，但是我也是接受这个社会科学的训练，所以我特别重视这个方法是不是合理。那么我们在选这个案例的时候呢，我们是参考了这个中国大陆现在这个基督教会的一个基本的结构特征，就是我们叫堂点模式啊。我们基本上在一个县是吧，是有一个堂。然后在这个周围的村啊什么是围绕着这个坛下去的聚会点啊，所以呢我们都是会先找到这个坛，以这个坛为中心，然后去找下面的点啊。同时呢另外一条线呢，就是去找不同的家庭教会，去丰富我们这个案例的这个丰富性。那么在技术上怎么处理呢？就是我在这个过程中啊，其实我大部分我的调研是有五六个人在一起帮我做的，啊，我是做的，只有山西大部分在那个农村里面跟踪的那个是我，因为太熟悉了，没有别人可以替代，所以我就在那里长期的跟踪，而且那个熟悉的程度也没有人是这么熟的，所以就那个我是长期的。那么我其他的我都选有类似经历的，比如我去安徽，我就选有一个人在那里土生土长，但是他又后来出来读书了，而且呢他就是他跟这个教会的人呢，一定是半是 insider 半是 outsider 这样的一个身份，他长期的去跟踪啊，然后我训练他这个方法啊。就是在河南我也是选了这么两个人，就类似经历的人啊，那有一个是正式的基督徒身份，有一个是就不是啊，就是说啊，这个是一个布局。那么这个其他的这个啊，就是说这些零星的啊，特别是家庭教会的案例里面呢，我们也是寻有关系的人啊，让他们进去，不是一个完全的这个陌生人的身份进去。可是我们进去的时候告诉他们，就是我们是来做研究的啊，就是我在这里聚会，但是我也是一个研究者，我希望完成一个什么课题。对，所以这个就是我们动用了非常多的这个内部关系，也有拒绝的啊。我去了安徽，第一次去就被拒绝了啊。但是这个经常拒绝之后呢，就不能气馁啊。我离了山西去的第一个外地的调研点是安徽啊。就是我去了之后，然后我的这个学生就是他呢，本来是跟当地有一些联系，他在那里读书，所以我们就通过他的关系去，他也知道这个信徒的一些基本的情况。可是我万万就没有想到，就是我的学生他是一个非常咋呼的人啊，就是那种社会人，他一去了以后，去了第一天他就跟人说，我的老师是从美国回来的啊，是一个什么知名的教授啊。因为人家那个家庭教会的人一听就说啊，对不起，我们不能接待啊，就是你去那个三字教会吧，就把我拒绝了啊。但是
后来我又通过另外一个朋友去跟这个人解释，我不能说我是一个什么卧底什么这样的，我要跟他解释。解释了之后啊，他把我们带到一个工厂，我第一次看这个基督徒企业啊，这个很有意思啊。这个厂长，这厂长改信基督教，从佛教改信基督教啊，然后请了这个好几个当地的知名的这个家庭教会的这个领袖啊，来共同见证他这个转变。那么现场有好多的这个见证，那个诗歌啊，非常的独特。我记得当时这个其中的一个传道，他就他这个主题叫什么？只要耶稣是吧？那他一讲哈、啊，就从五四运动开始讲起了哈、啊，那什么中国人怎么追求真理啊，类似的啊，讲得非常深刻。然后这个厂里面，他这个厂长讲话的时候，他是一半是像基督徒那个团契分享的方式，另外一方面他非常像厂长训话。啊，就是他一个人讲完了，比如说，哎呀，请你讲，然后讲完了，然后大家要鼓掌的，就讲一会儿，他是讲到高潮的时候要鼓掌的啊，然后这个中间有人帮你倒茶水啊，这走的时候还送礼物啊，这个然后我们也亲眼见他这个怎么砸这些佛像啊，什么这个里面有一些见证是非常就是有那种混黑社会的啊，这什么。背上被砍了多少刀的什么，然后那种治病的那种特殊的案例啊，包括跟赌博有关的，所以我在讲这些案例的时候，我基本上是会把一个案例一个完整的案例这样呈现给大家。可是这些案例它都不是孤立，就是说是同时在其他的这个田野里面是得到佐证的，不是完全一模一样，是这个是有类似的这个啊特征的。在安徽被拒绝最多啊，这就是去的最多。那另外一个问题就是说，除了中国本地的灵恩教会、内陆的灵恩教会跟海外的差异，那如果说灵恩运动的影响对中国教会有那么大的广大影响，在城市地区、沿海地区的灵恩运动，不知道跟内陆又有什么样的观察到什么样的一个关联性或者是一个异同？就城市的现在明显是被比那个乡下的，就是原来乡下的我们觉得他们就是跟民间信仰结合了嘛，是吧，就好像是土生土长的啊，这是一个中国本土长出来的这么一个教派。那么城市的他们是有相对比较明确的这个不能说是这个教派的这个身份，但是它就有相对较强的这个可能 charismatic 本身这个特征啊。因为以上海和江苏为例啊，浙江不算，因为浙江这个温州这个本土性这个太强了啊。以江苏为例，就是原来一些从来没有基督教的地方啊，那么这个韩国人传进来，然后他们自己有一个自己的 network 啊，这个然后就说这个方言，就是指。很多人是因为治病，但是他就是练到一定的进到一定就病治好了之后啊，说方言就会变成一个新的特征啊，这个练习非常的明确，然后他们也知道自己是跟韩国有联系啊，他不一定是说啊跟有爱豆有联系，但是他这个就说方言这个特征是他一个非常典型的一个表现，然后也很会练习。上海也是这样子，那么这个上海特别和江苏，因为现在这个江苏的除了苏北啊，那个上海人这个上海人最大的，上海人和外地人最大的区别就是上海人和苏北人的区别。如果有苏北人，我就对不起啊，我自己也不是上海人，也不是苏北人，但是这个偏见是超一个非常大的隔阂。那这个苏南的啊，这个大就是以苏州、无锡、常州这一块区域来说，它跟上海的这个联动性，这个牧师就神职人员的这个互动性非常的强，定期的这种 training 啊，都是做成。非常现代化的方式，是我四五年前我做完我这个田野的时候没有看到的。好，有吗？没有的话，我可以来谈一下 Luke Wesley 吗？啊，好的。其实我是认识他本人的，那是一个他的画。那其实我在我的博士论文里头对他的这个做法也有相当强烈的批评的。那特别是就因为我现在这个博士论文在修改要出，就主要是在修改的时候加了一些对他的这个批评。
这个人其实他是一个行为学者，他的本名叫 Robert Paul Menzies， 他是一个做儒家的圣灵观的，所以我要用老师的这个说法，无爱无私无更爱真理。其实他某一个层面来说是我的老师，就是我以前在做硕士论文的时候，我是从一个新约的这个儒家的圣灵观去探读寻觉灵的运动，然后我现在很大的转变，那个时候他也是给我很大的帮助。那我讲一下他的这种看法的背景，如果大家有看这个一些五旬节灵恩运动的一些近期的著作的话，那应该不会忽略这 Alan Anderson， 这当中相当有名的一个学者。那他提出到过去在西方的这些五旬节运动的这些研究者呢，或者说过去的五旬节运动也都是以西方为中心的。那这种西方为中心的五旬节运动呢，他怎么看五旬节运动的？他不太会去关注到全球的这个发展，或者说五旬节运动在其他的土壤它长成什么样子。他会以一个西方的一个西方中心，或特别是主要是以北美，以北美的五旬节运动的一个模式、一个样板去理解或是定义全世界的五旬节运动。那 Anderson 把这个讲法叫做一个叫做 exclusive definition， 一种比较排外、排他性的一种定义。什么是五旬节运动？就是像我们北美那个样子，你要认定说方言是一个圣灵充满的一个记号，你要有一些这样的教义，然后你必须要是五旬中的差会去差派的，这一些我们才可以叫你是 Pentecostal， 你们其他的不是，其他这些不是。那他会把 Charismatic 跟 Pentecostal 做一个非常清楚的区分。那我相信这个在中文语境头我们是不去做区分，我们 这是一个混淆啦。五旬节跟灵恩在中文好像是同一个字，甚至五旬节这个词在中文里头可以说是一个 dead language， 大家讲根本就不知道什么叫五旬节的。但在英文世界，五旬节派这个名称或这个运动是比较早的，灵恩运动是一个比较晚期的。像刚才老师放的那个 David Martin 的，他过世没多久了。对 Martin 他的这样的一个讲法，但其实这个在英语世界里头是，特别是在教会界、在民间是很广泛的一个认识，就是五旬节运动是比较早期的，二十世纪初的那一种。那它是比较在中下阶层。那灵恩运动呢，是在这个主流教派里头产生出来。所以我说的这一种 exclusive definition， 它就是把五旬节运动认为是某一群人。但是呢，他们在看全世界，他们后来开始发现了70年代、80年代，为什么全世界也有这样的一些的运动，跟他们很类似？他们所采取是把他们排除在外。可是呢，Anderson 批评说，这一些人在把他们排除在外的同时呢，他们有一个胜利主义或凯旋主义的心态。胜利主义、凯旋主义的心态，他们认为说世界上有这一些五旬节运动、这些灵恩运动、这些讲方言的、这些医病的、治病的，这些都是从美国扩散出去的。换言之，美国是中心，这些都是扩散出去。然后他们也根本不想理解这一些的现象，他们觉得这很自然，就是我们的宣教士出去 ，Azusa Street 的宣教士出去所造成的，所以他们不想理解。所以当他们发现说有一些的宣教学的一些学者开始去统计，哇，现在的 Pentecostal Charismatic 有到5亿6亿，然后他们就会认为说这个都是北美五旬节运动的贡献，北美五旬节运动为中心所传递出去的，所以把他们全部包起来。这个叫做一种 Anderson 批评说这是一种得胜主义、一种胜利主义、一种 Triumphalism 的一种现象。那这样现象，我觉得在那个 Luke Wesley 的著作里头很明显的就发现。在现在，特别49年之后的中国，根本你很难，它已经是一个去中派化的一个，当然现在有在中派化的倾向，一个去中派化的一个宗教的土壤，基督教土壤里头，你去讲什么叫做 Pentecostal， 而且他直接是用神学去区分了，什么叫经典五旬节派，什么人叫五旬节派，什么人叫灵恩派，他就是用问卷的。对，老师刚才问到说他是什么，他是用问卷的，问一些问题，特别是教义上的问题，看你怎么去回答了。但是问题是，这样的定义必须要在历史上面去，什么叫五旬节派，什么叫灵恩派，它有一个历史背景的，甚至有一个宗派教会的一个架构在后面。你完全是在真空状态下，你要人家去回答一些问题，就说你是五旬节派，你是灵恩派的话，最后得出来25%还是？对，经典五旬节派都20%。那总共是50%多吗？对，80-90%。80-90%，这个是很夸大的数据。这个真的是非常夸大的数据，这个我觉得是很有问题，这是一种凯旋主义、一种得胜主义的一种
种表现。很奇怪的，他怎么得出这个数字的？是用问卷啊，这是我所知道。他去采访几个地方，那这些教会都多半是在河南啊，就河南那几个大的家庭教会的团契，方城团契啊、唐河团契啊，还有在安徽的烈星团契啊，这些，就我知道他是去访问，还有好像哭崇生派也有，就拿一些问卷给他们，然后他们就说：“哎，我的观点跟这个很像，好，你是经典五旬节派。”我的观点是我认啊，另外的观点是说啊，我认为圣灵的洗是这个救恩之后另外一个经验，可是我不强调说啊，你是灵恩派，我完全用这种神学概念去做，这完全是个真空状态，对，他是受到很严厉的批评的。还有什么样的问题吗？老师，那您刚刚说到您的调查，就是三自教会是以唐代典，然后家庭教会是灵性的时候，那您觉得，当然您强调说不要这样子分嘛，但是我还是有点好奇，这个三自教会他们那个模式跟家庭教会在灵化的那个过程当中，程度上的区别，或者方法上的区别。我其实。我当初的时候是有意的先找他们的共同点，我想穿越这个官方教会和地下教会的这个界限，去找到这些普通信徒的跟这个共同点，所以就是说就这些特征来说，就我们讲的这些什么性别啊、治病啊这些特征，我更愿意强调他们的趋同性。那么唯一的一个区别，最典型的一个区别呢，是其实是体现在政治态度上，为什么呢？就是说，其实这个 Pentecostal 这些，它这个运动和其他的基督教会，和我们传统上讲的main denomination 啊，或者其他的传统的教会，在政治态度上有一个非常大的差异。因为 Pentecostal 他们倾向于接受一个既定政府的合理的这个秩序，是吧？然后他们也有意的说他们是非政治的。是希望跟政治划清一个界限，因为我们就像过自己的信仰生活。但是我在这个书的最后呢，其实我提了一个比较有点悖论性的观点，我说这个叫灵性政治啊，就说这个基督徒群体，这个 spiritual politics， 他越说自己是非政治的，远离政治的，他其实已经表明了一种政治态度。那这个是宗教团体的一种特殊的政治，因为有区分，从政治学的角度来讲，有区分就有政治。那么我们把这个区分 interpret 就会变成一种政治的这个话语，所以那么这个是这可能是宗教团体的一种特殊的这个政治的方式啊，但是他们呢在政治上是有一个表态，是吧？那么相对大部分的 Pentecostal， 他们愿意接受一个既定政治的这样一个状态的话，其实他们和政府的冲突是比较低的。那么在中国呢，在中国大陆这个状况里面呢，就是说这种 spiritual politics 是让他们和政府的一个关系特别尴尬的一个特征啊。这个家庭教会就不用说了，家庭教会经常就是我这个书里面虽然是删掉了好多政治的部分，但他们也明确说了，三字就是伪教会啊，就是那个撒旦的代表了，都说的就是那个弟兄姊妹都没有了，都是撒旦的代表了，就是恶势力的代表，就是他们信的都不是基督，信的是马克思，就说到这种程度了。但是同时，即便是在三字教会的系统里面，就是我们经常讲这个基督协和神学院的一个例子，就是讲这个汪维帆，是吧？就是说他这样的一种属灵性的，这个比较偏属灵、偏保守的这个信仰，都让他和一个既定的这个政治框架之间的关系比较紧张。所以我想就是说，就您这个问题的话，我觉得要说差别，主要是体现在政治曲线上，而不是在其他的那些一般性的特点。就是灵恩运动本身是没什么区，它比较趋同性吧。有可能我自己有意的也想这个，每一个学者都有局限哈。就我说人家那些政教关系的人有局限，就我
每个学员，就是我是倾向于去发现他们的趋同性和共同性。好，如果没有问题，还有问题吗？可以再开放最后一个，因为我们就是算是比较早一点这个开始。好，那如果没有的话，我们就在这里告一段落。啊，谢谢各位的参与，谢谢老师。